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爱来中文教程的蒙大叔啊。今天呢，咱们讲一下 delay 啊，也就是延迟啊。delay 是什么作用呢？跟那个混响又有什么区别呢？它这个主要的区别在于，混响呢是你声音出去以后，相当于就是说它会分散掉啊。那 delay 呢，就是它会同样以同样一个声音去返还给你，就类似于回声啊。那这个回声跟那个有什么区别呢？混响的话是你的声音是一点一点散掉的，那延迟的话是你的声音同样的过去，然后就像乒乓球一样再弹回来，然后弹回来的话是按照一定比例衰减，比如说你送过去是100分的能量，那么回来的话是50分的能量，那再回来一遍变成25分的能量，再回来一遍变成12.5的能量。来来回回回来几次，这个能量消失，那这个叫 delay 啊，也叫延迟。之前的那个声音出去啊，听到的这个慢慢散掉的那个声音叫混响啊。我们这边来举个例子听一下，在这儿挂效果器啊，挂这个延迟与回声，模拟延迟，或者是挂延迟回声啊，我们就挂延迟。延迟的话啊，这边呢它就是 Audition 里面自带的就比较简单。我们就是挂一个山谷回声啊，我们听一下。Do you feel alone? Can you hear me now? Your mind is so far away, still on earth. Many times you are hurting yourself. 那这个就是延迟啊。那么通常的话，在音乐当中挂延迟会增加它的表现力。啊，但是你不能挂得太明显，你挂得明显的话，你就是听到的声音就糊到一块儿了啊。那这个延迟的话，基本上就是我刚才讲到的，就用50毫秒的时间，现在设置的51.96毫秒的时间，去来来回回反射，把这个声音到最后听不到啊，这消耗掉了51.96个毫秒。那同时的话，干湿比例就是你的全部是干，就是全部是人声；全部是湿，就是全部是延时。我们可以听一下。Every time you hurt yourself is night, and I'm calling out your name again. If you are holy, out to fear I knew the blind can open. 大致就是这样，这个是延迟啊。通常的话，我们的延迟跟那个混响是一样，也是以辅助轨的形式去发送过去的。那具体的，你每一首歌啊发送多少的量，是根据每一首的这个风格不一样去确定的。那通常一些乐器加延时的话，都会是，比如说电吉他会加延迟啊，然后其他的一些可能，最明显的就是电吉他。我给你举其他的，因为可能其他的并不常用啊。电吉他加延时会产生一种失真的一种比较好的声音，你钢琴也能加，但是你加的拿捏不好的话，你就尽量不要加。那低音乐器尽量就不要再加了。低音乐器像贝斯啊、鼓啊，尤其是底鼓跟贝斯，你把它俩加到延时以后，你基本上听到的音乐全是糊在一块的，呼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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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。它因为你比如咚一声，嗡嗡嗡嗡嗡，它就这样子。它给你来来回回这样反射就没法听啊，贝斯嘣一声，嘣嘣嘣嘣嘣嘣嘣，就这样，它那个贝斯声音，它来回在这里面嘣嘣嘣嘣的这个声音进来，那其他的这个声音就不会好听，就整个声音显得比较脏啊。这个的话，我们也是去分乐器啊，然后的话分量去推干湿比例啊。你像这个简单点的，它就是直接在这儿操作。那在正常情况下，如果你录的是一个比如说演讲稿啊，或者说是一个广告声音呢，这个延时基本上用到的很少，用个混响就可以了。那但是用歌的话，有人说歌曲里面，延时跟混响加一个就可以了。我只能说我没有见过那样的大师啊，我见过的大师全部去发一个延时，发一个混响，还有的是发一个长的延时，一个长的混响，一个短的延时，一个短的混响，还有的是每一组乐器发一个延时，发一个混响，发一个不同的延时，不同的混响。这个音乐这个东西，为什么叫音频混音叫艺术？就是说，
所有的参数我都可以告诉你，但是当你把这些参数全部都掌握以后，每个人做出来的东西还是不一样。就是每个人他有对自己这个艺术的理解，每个人他都需要用这个自己的知识去表达自己艺术想要表达的东西，所以它称之为艺术。那在艺术范围领域，我认为所有的艺术全都是在表达某种东西，他通过他的作品在表达他的一些想法，一些他的诉求吧，等等这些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教程，可以关注我们的微博、微信，那里会推送第一时间的教程限免的上新。也可以登录我们的官网，注册查看所有的教程。我是爱来中文教程的蒙大树，再见。